아이의 떼쓰기가 심해지자 엄마는 참다 못해 화를 낸다. 这个是我们的第一个例句了。我们看一下第二个例句讲的是什么内容啊？친구가한시간이넘도록소식이없자나는기다리다못해집으로찾아갔다。那么朋友啊，친구가한시간이一个小时呢，넘도록啊，도록表示呢到了什么什么样的程度啊？到了这个一个小时都超过的这个程度，넘다呢表示超过的意思。那么소식이없자啊，没有这个消息。那么없다表示没有，后面加这个자表示呢，这个没有消息这个事情呢啊，一发生之后呢，我做了什么事情呢？我怎么做了呢？啊，我呢再也等不了了。기다리다 表示等待的意思啊，后面加什么呢？다못해啊，기다리다못해怎么样呢？집으로찾아갔다，去他家找他了啊！我实在是等不了他了，所以呢，我去他家找他了。所以这个动词和形容词后面呢，加这个다못해，表示呢我已经到了极限了，非常非常的极限了啊，这样的一个意思。那我们再来读一遍第二个例句：친구가한시간이넘도록소식이없자나는기다리다못해집으로찾아갔다啊，这个就是我们。啊，这个他 motte 的一个用法啊，大家啊掌握了吗？啊，它的用法呢非常的简单吧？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惯用表现啊，什么是它的惯用表现呢？참다 motte，刚才我们讲过这个例句啊，엄마가참다 motte 아이에게화를낸다啊，참다 motte 表示呢再也忍不住了，忍无可忍了这样的意思啊，忍无可忍。比如说啊，可能참다 motte。화를냈다。那么他呢，实在是忍无可忍了，他生气了，他发脾气了，这样的意思啊。所以呢，화를내다表示呢发脾气这样的意思。那么참다못해是我们这个句子当中也经常说的，表示呢忍无可忍的意思啊。大家呢掌握了吗？掌握一下啊。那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这个练习，练习的第一个呢卡怎么说呢？한국의여름이너무덥죠啊，한국의여름，韩国的夏天呢很热吧，太热了吧啊。那么哪说什么什么什么啊？那么숨을쉬기도어려울때가있어요啊。那么숨을쉬다呢是一个惯用表现，表示呼吸的意思啊。那么这个숨啊，숨呢表示呢呼吸这个气息啊。这个呼吸叫 swim，它是个名词。那么呢，呼吸的这个动词呢是什么呢？쉬다啊，所以呢，숨을 쉬다表示呢呼吸的这个动作啊。那么加这个 key 呢，表示这个动作的一个名词化。那么숨을 쉬기도어려울때가있어요。那么어려울때表示呢很困难的时候啊。那么甚至有啊，连呼吸都很困难的时候，表示呢非常非常的热啊。那么热怎么说呢？덥다 呢是一个动词还是形容词呢？是一个形容词，形容词也是可以加这个다못해的，表示呢非常非常的意思啊。所以呢，덥다못해啊，덥다못해숨을쉬기도어려울때가있어요啊。韩国呢是这么这么的热这样的意思啊。那么呢，比如说我们说非常非常的冷，怎么说呢？춥다못해啊，덥다못해表示极度的意思。这个是我们的第一道题。那么第二道题呢？卡说，지난주알았던두사람이어제크게싸웠다죠啊。那么지난주알았던啊，那么지난주알았다表示呢，以为啊，我认为啊，亲那达啊，两个人的关系非常的亲密啊。亲那达后面加这个니얼주알다表示呢，我认为啊，认为他们俩呢是很亲密的。那么是。过去认为，从前认为的，为什么呢？用这个疼啊，疼呢是表示曾经的意思。我曾经认为呢，他们两个是很亲密的关系的两个人，怎么样呢？昨天啊，我在크게싸우다죠，听说他们两个人昨天打得很厉害啊。那么这个싸우다表示呢，这个冲突、打架的意思。那么哪说什么呢？他们俩呢，实在是忍无可忍了，就打起来了啊。那么서로참다못해싸웠어요，对吧？我们看一下正确答案。서로참다못해
sawanabayo 啊，那么这个 nabayo 表示什么呢？表示了这个可能的意思，猜测的意思啊。那么 tamdamute 我们刚才讲过了，是一个惯用表现，表示什么呢？忍无可忍的意思啊。solo tamdamute sawasayo 嗯，这个就是我们讲的第一个表示呢，到了极限或者是非常非常这样的一个意思。嗯，我们掌握了吗？那么掌握的话呢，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二个语法是什么呢？嗯啊，嫩，不论你故啊，不论你故。那么我们看它的这个嗯和这个嫩呢，它是一个主格助词啊，它前面是跟什么呢？是跟名词或者是名词化短语的啊。那么这个嫩呢，前面一定是跟这个名词化的一些东西的，这个点我们要掌握一下。那么这个不论你故啊，不论你的表示呢，当然的意思，所以呢，它这个语法表示什么呢？表示当然啊，自不用说啊，自不必说，或者是自不代言，不用说。那么它可以表示一种并列的关系，那什么意思呢？啊，不用说这个啦，连这个都好啊，不用说大巴啦，连火车我都可以坐，这样的一个并列的，表示并列的一个成分的关系。那么它跟什么一样呢？跟这个不만아니라一样，不만아니라是什么？表示不仅什么什么，而且什么什么，跟这个不头了的意思是一样的。那么也可以怎么说呢？这个嗯的马来格斗故啊，不必说啊，自不必说的意思啊，马来格斗故不用说了，这个就不用说了，这个是肯定的这样的意思。那么还有什么什么？那么它其实是啊，连接两个前句话和后一句话的一个并列关系的一个语法了，对不对？那么我们通过这个例句呢，我们来看一下。